大家好，我是阿力。常看我们节目的朋友都知道啊，这个楼市受这个土地市场影响是非常大的。那么最近一段时间啊，这个全国就好像又开始了新一轮的这个土地整治的行动啊。先是这个深圳对于这个已批未建的土地进行了这个专项整治，再就是这个济南啊，摸底查清了全市范围的这个烂尾楼，而且呢还要形成这个专项的处理办法来进行处理。那为什么这段时间这些城市要集中的进行这个土地整治呢？那对于咱们这些普通老百姓买房子又会有什么影响呢？咱们今天就来好好聊一聊啊。那首先，为什么要进行这个土地的整治啊？它主要有这样两方面的原因。第一个啊，就是这些城市本身啊就有大片的土地需要清理和整备。对于城市土地的备案统计和对于这个烂尾楼的摸底的清查呢？其实都是为了提升这个城市的土地利用率，进一步的规范这个土地的使用啊。毕竟有的城市本身确实存在这个土地使用不规范，或者是有大片的土地急需清理的现象。第二个原因啊，就是这个土地整治对于城市的未来的发展是很有利的。集中的清理土地和烂尾楼的整治是在响应国家的这个旧改的政策，而且成百上千的老旧社区被集中改造之后，很多楼市的存量也就会被释放出来。未来呈现在人们面前的将会是一个比较崭新的一个城市的面貌，所以不管是对于这个城市发展，还是对于大家的居住来讲，都是一个比较好的事情啊。那么最后呢，这种城市的土地整治会给咱们买房带来一些什么影响呢？给大家提一些建议。那很多城市的这个烂尾楼，或者说这个老旧的楼房，不规范的用地，很多啊都存在于这个城市的老城区。那在这个土地整治之后啊。这个老城区的房子就会实现这个价值的一个复苏，很多楼房的竞争力呢也会跟着一起上升。所以说啊，如果要买房子的话，可以适当的考虑一下这种类型的房子。而且像一些城市老城区的房子，它的存量被释放之后，去库存会相对更容易，所以价格呢也不会很高。对于预算没有那么宽裕的朋友来说呢，是比较合适的。但是至于会不会影响这个房价下跌或上涨，我觉得不会有太明显的影响。不过呢，这段时间啊，除了这个土地整治之外啊，各地的这个楼市都会有一些新的动作和新的政策，那么有可能会影响到某一个城市的房价的一个浮动。